金英律师正在热播。在《庆余年》中因出彩的表现而大火的田雨，可以说在这部剧中又一次大火。《庆余年》中田雨饰演的王启年以喜感的色彩呈现给观众，总是装傻充愣的王启年却是一个真正聪明的人。而在这部《金英律师》中，田雨扮演的何塞这个角色依旧是一个自带喜感的角色，争强好胜，一直将剧中由靳东饰演的罗宾视为对手，但二人其实是真正的朋友。非凡娱乐时尚。